雄有最壮阔的蓝天海港，骑单车悠闲追风，游爱河风光美丽。这里是港都，有最丰富的文化飨宴，古城旧巷感受老味道，新兴都会越夜越绚丽。最多元的角度，最畅快的享受，带你认识高雄的崭新魅力。欢迎你。蓝色海洋，水漾城市，开阔的港湾，大船进出繁忙。港都高雄是个充满蓝天、阳光和海洋味的地方，搭上游港船就能以最近的距离感受海洋魅力。哇，真棒耶！像扬帆远游的感觉。对，我们现在就是要去畅游高雄港，感觉那个白鹭鸶要跟着我们一起去游港喽。对啊，好美！你看，那就是八五大楼啊，这边就是真爱码头、星光码头，对，然后他们是最接近市区的一些观光码头，所以都是很高的楼层，这样俯瞰着海湾，哇，整个来到出海的地方了耶！迎着风，视野更开阔。西湖地形造就天然良港，除了商业、军事，当然还少不了观光旅游。从小渔船到大游轮，甚至连少见的军舰都能近距离观赏哦。高雄港它的水深非常的深，很适合远洋的游轮停靠。这个货柜堆叠的好像积木一样、哦。对啊，一个一个堆叠起来的话，就蛮像。其实像这一种钓竿的话，它的功能就是用来装卸货柜，它俗称的话就是叫做长颈鹿。长颈鹿，对，有这样一整排下去，其实很壮观呢。走一趟蓝色公路，赞叹海洋城市壮丽。一个半小时的航程，看得到港湾最精华的面貌。从早期的贸易军事，到现在的游港观光，转型后的高雄港更容易亲近，也更有魅力。高雄港真的壮阔，台湾人的骄傲。高雄是个奇妙的城市，不管是搭渡轮、乘游船还是骑单车，都可以用最自在的方式旅游生活。对于想要轻松啪啪走的人来说，搭捷运就是个方便又时尚的选择。对啊，我觉得他们的椅子用的是绿色的，然后地板是白色，感觉好干净。圆弧握把、三叉立柱，有许多贴心设计，还可以带脚踏车一起搭乘。十字形的红橘双线，不但连接高雄县市，也涵盖各大景点。更厉害的是兼顾了时尚艺术。当初在设计的时候，每个车站一定有个出入口的特色是不一样的，那这个特色会结合当地的历史或风情，所以是37个车站有不同的特别的一个出入口。哦，所以不但捷运是一个大众运输的工具，它事实上我们也是我们城市公共艺术造景的一部分。的中央公园站哦，对啊，然后这一站也是我们全高雄最漂亮的地标之一，中央公园的所在地哦。哎，它整个景致很壮观哎。是啊，没错，它就算是一个飞扬羽翼的概念。其实从高空上看下一个叶子，为什么要做一个叶子？因为它跟我们中央公园这边做的呼应，代表一个叶子，一个绿色，绿地的感觉。绿地的感觉。风车造型的花朵，开阔明亮的设计，从里到外延伸的绿意，还有流水相伴。它利用个桥面的一个工程的折痕，然后营造出水一个断层的感觉，所以非常特别。哦，这水从哪里来的？对，这是重点，水的部分是从车站的一个循环用水，所以它从这边流下来之后，经过一个简单的洗涤，然后再循环，所以代表一种生生不息的感觉。生生不息，循环再利用。没错。好吧。好了，1、2、3。哎，你看旁边是那种流动的水往下，然后我们搭着电扶梯。
往上，刚好是这种交错的状态耶。而且啊，像这个站顶鸿尾是视觉的享受，嗯哼，那水呢是听觉，对，也可能就差嗅觉了哈。嗅觉，那我闭上眼睛闻一闻，有没有一种树木、花香、草香的感觉？哇，中央公园到了。广阔绿地就像都市之肺，为高雄市民保留深呼吸的空间。有趣的绿地迷宫可以探险嬉戏，奔跑追逐就像回到童年般自在。逛累了，爬上小山坡，随意而坐就是好风光。那小时候记得高雄都是灰色系的，然后因为我们是重工业的城市嘛，然后慢慢转型有点商业，然后到现在已经变成观光型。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们建置了非常多的绿地，然后加上我们捷运的通车，那整个市容就变得不一样了，就觉得其实在生活在高雄永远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传说中的美丽岛站，对，这就是光之穹顶。鹏荣，这真是伟大的艺术杰作没错，很漂亮吧？对啊，我知道它的创作者是国际知名的水仙大师。哦，没错，有做功课哦。所以这个是彩绘玻璃吗？对，它是属于我们的彩绘玻璃创作艺术，透过不同的玻璃的工法，然后产生自然的折射，所以它呈现是一个非常自然跟明亮的感觉。费14年打造的光之穹顶是高捷公共艺术的极致。巨大的镶嵌玻璃巧妙结合色彩和光线，从光之起源衍生出的四大区块，代表水、土、光、火四种元素，立即蜕变，浴火重生。这是创作者的心意，也是祝福。虽然只是艺术创作的巧思，但是它也可以给我们这种观众一些些这种刺激跟想法，对，是很棒的一个启示。没错，仰望光之穹顶，看尽人生故事，绚烂色彩，深刻寓意，平时生活也可以充满艺术。灯光和色彩的搭配，从站里延伸到站外。白色钢架延展交错，营造出利落美感。夜晚的美丽岛站就像守护城市的四盏明灯，四个玻璃会慢慢的聚焦，变成一个这样的形状。这是像双手合起来在祈祷的感觉。没错，答对，就是祈祷。所以从上面就可以看到我们一个爱与包容，一个祈祷的和平影像。双手交握像祈祷的感觉。对，没错，就是用爱与包容守护我们这个美丽岛。紧邻美丽岛站有个高雄最热闹的地方，入夜后灯火辉煌，人潮众多，那就是六合夜市咯。那小姐来去，那小姐来去洗牙齿。我们来到六合夜市咯。对啊，来到六合夜市。可是丰荣肚子真的超饿了，赶快上菜吧。要介绍什么好料？那我们吃最好吃的海产粥。小羹啊，做猪油高汤料吼，哦，对煮啊煮开物件足新鲜，所以讲汤头才会这么好。哇，料太丰富了吧？对啊，而且香气扑鼻而来。对啊，满满的哎，我觉得它的那个海鲜快比粥都还多了。三毛阿婆在江镇嘞。还有配菜哦。这是北极甜虾，加的重口味。清蒸甜虾，味道鲜美。一旁还备有擦手巾，一点都不怕剥壳会弄脏手。夜市路边摊一样有贴心服务了。等一下，我刚以为吃海产粥已经很澎湃了，没想到这里居然有这么高级的料理。宴客时才看得到的顶级乌鱼子，居然就大喇喇挂在夜市，这也太神奇了。因为我们高雄是海洋的首都嘛，我们在沿海嘛，然后乌鱼游到高雄沿海的时候是最北美的时候了，最好吃的时候了。瞧瞧这惊人的厚度，再配上蒜苗和萝卜，一口咬下保证大大满足。好吃吗？饱满的享受哎，真的很好吃。不管是宴会型的大菜料理，还是异国风美食，百来家摊贩，吃的、喝的、用的、玩的，通通都有，感觉就像刘姥姥进大观园，挖宝挖不完。
好吃哦。果然是。所以逛夜市最有趣的地方就是可以自由自在的边走边吃，又要排队哦。对啊，这样才能显示它的好吃啊。看到没有？正宗的高雄鸡腿都快比我的脸大了，好吃啊！高雄人喜欢大口吃肉才够豪迈。据说这家烤肉店已经开40年了，鸡腿、鸡翅、七里香和藕类通通都有，光站着闻香就是一种享受。好，谢谢。好，高雄的热情我带着走了。好，拜拜。吃饱喝足，继续享受港都最热闹的夜生活，五光十色，烟火灿烂，这是属于好朋友的夜晚。别的烟花试管酒可是港都才有的魅力哦，干杯！热情的好朋友，热闹的港都夜，点杯调酒更能放松身心，享受慵懒时光。来到屋外，夜色同样迷人。美丽的夜景加上调酒，进迷人的夜晚。轻快的音乐，随意的摇摆，轻松而自在的都会夜晚，既时尚又有魅力。换个方式享受璀璨的夜色，还有充满童趣的旋转木马和摩天轮相伴。摩天轮从高高的地方俯瞰高雄的美，城市的灯光闪耀着，就像钻石一样，好像高雄给人的感觉充满梦想，充满活力，也充满魅力哦。古城老眷村历史悠久，一直是左营给人的第一印象。近年来市运馆、捷运站等新兴建设加入之后，左营不但是进入高雄市的大门，还呈现出另一种新旧融合的独特味道。动静皆宜，自成一格，来左营放轻松最适合咯。左营虽然离市区很近，但来到这里很自然，脚步就会放慢了下来。像在莲池潭畔，除了可以散步啦、骑脚踏车，还有最新的水陆两用鸭子船可以体验哦。看起来很酷的鸭子船，正式名称叫做水陆两用车，早期主要作为军事用途，现在成为新兴的观光车。能够穿梭水路的关键就在这，最主要是一个驱动切换模式，哦，驱动切换模式它能把车子转换为这个船体的模式，有个螺旋桨可以带动的这个车体在水上行驶。而且班长听说这个是全台第一艘，是的。好，那我今天就来体验水陆两用船了，上车。好，欢迎。这个最刺激就是这个下来的这个状况，像冲浪的样子。哇，这个莲池潭，哎，真的很漂亮哎，整个风光。平常都是在岸上看，难得会到湖中间来看，所以我们行驶速度会稍微慢一点。真的，因为我刚刚就看到那个水鸟这样子飞，然后在湖面上轻点，感觉离
又好近啊。对啊，其实这也是在我们水上的一个好处，就是可以近距离，像有的时候可以看到我们有白鹭鸶在旁边相伴，或者是在觅食这个部分还蛮特别的。靠在窗边吹着凉风，感觉自己离湖水好近好近，不用舟车转换就能一览莲池潭风光，有趣的水路观光车带来崭新的旅游契机。左营的历史悠久，累积多元的风貌，屹立300多年的古城墙是认识旧城文化最好的起点。要上城墙还要先穿越这个，是这叫什么？是门楼。门楼。哎，老师，上城墙的这个阶梯怎么阶面做的这么宽阔啊？是这个主要是马道啊，主要就是除了人眼进出之外，还可以让马可以直接从这里上，骑马也可以上城墙哦。所以老师，这个城墙围绕起来范围真的很大哎，大概有多广？这个大概有差不多3公里。老师，城墙上怎么都会有一个一个的洞啊？这是做什么用的？这个是以前的人把它解释就叫社拱。啊，其实这个真正的主要的目的是这个可以窥视敌人，你在这边窥探的话不会被敌人的这个箭啊什么射到。古时的防御城墙现在成了登高望远之处，红砖墙老古时，旧城垣新世代，怀思古之幽情别有一番体会。老师坐在古城上吹着凉风啊，真的有一种回到过去的感觉。是坐在这里好像可以思古怀情。对、啊、想象到当年的荣景。是，所以左营这边有很多的眷村，对不对？是啊，所以因为它是金氏要塞的地方，也是金氏重镇，那它的这些金人的眷属也有住的地方，就是所谓的眷村。更了解左营的历史，我们来到了眷村文化馆。谢谢。你好。这是我们早期眷村里面的这个客厅里面的生活空间，客厅的摆设这样子。那就是沙发。这个就是我们重要的娱乐喽。是，那这个早期的电视机歌林的啊，那它你看到这个还有拉门的，像一个房子一样。当年生活的必需品已经成为珍贵的纪念，所以这边陈列的都是眷村早期的东西。是啊，好漂亮哦！是我们的这些早期眷村穿的旗袍。哇，哎，真的好鲜艳哎！所以以前的人的衣服真的还蛮漂亮的，好有味道。对，早期眷村妇女生活比较清苦，所以那个就用这些缝纫机做这些衣服缝纫的代工，贴补家用这样子，帮助家庭生活。而且以前的这个是熨斗，对不对？是是熨斗。哦，还挺沉的哎。对啊，它底下是整个石铁。拿起熨斗仰赖力气，到了厨房需要的就是巧劲了。饮食文化也是眷村的一大特色。这边都是厨具的地方。是啊、哦，我看到这个蒸笼。蒸，对啊，咱们眷村的面点是有名的，对不对？是，所以这个早期在做这个馒头啊、包子啊，或是花卷啊这类都是蒸，这是我们这个也是眷村很典型的饮食。虽然回不到50年代，但好在保存下来的除了老东西，还有著名的南北风味小吃，要打牙祭。左营大路上的老市场绝对不能错过。老板娘，来碗馄饨汤加蛋。哇，好多人哦！它这个馄饨皮很薄哎。是。皮薄馅多。皮薄，然后这里面肉很软。嗯，好烫哦！一咬下去，那个整个汤汁就喷出来。它里面的肉是有打的。手打的比较扎实，对，用手打的，对不对？比较扎实。为什么左营的小吃这么有名啊？因为这里早期大概就是眷村嘛，那眷村来自于中国大陆的这个南北各方的小吃，通通集合在这里。再加上我们这里的这个本省传统的小吃，就等于说南北大集合的精华，通通在这里了。对，在这里都有。
金华小吃一定要尝的还有热腾腾的酥饼，这可是要排队预约的哦。哇，看到没有，它的面点好扎实哦。一般的酥饼可能会软糊糊的，可是这个很有嚼劲哎。为什么会这么酥？就是因为它是炭烤的。炭烤的关系。对。同样是面点，这款口袋烧饼也很特别，萝卜干、豆干、笋丝、酱菜，加上藕类和荷包蛋。20多年的老店，卖的是老功夫和新创意，怀旧尝鲜，处处都是好味道。好像是静止的，时间就不再流动的感觉。是，然后这边其实建村，以前的时候都是大家都生的比较多，所以这里面大家很热闹的啊。但是现在你可以看到，现在大部分都只剩下这些老人家、小孩子。但是这里面巷子里面还可以有那种淡淡幽香的那种桂花的香味，其实它一种回忆，但是也有一种伤感，因为最近这几年建村可能都会面临拆除的这种危机啦。所以在左营这边我们能够保留下来，其实是很珍贵的，可以让我们继续有一种怀旧的感觉。是。小巷弄、红大门、老砖墙、硬倒影，岁月仿佛在这里停留了下来。眷村宅巷记录一段光阴的故事，手摇蒲扇静静感受岁月的足迹。但老东西或许不是只能任其腐朽废弃，转个巷弄，我们意外发现了眷村的新生命。好神奇耶，老师，这太有趣了吧。哇，上面满满的画还有拼贴，而且连地上都是彩色的哎，是啊，感觉把自己的收藏品通通放到住家外面来了哎。是，因为这边是海军的眷村哈，所以他也可以，他往往有这种这个出国的这种敦睦啊、寿信这些，也可以接触到不同的文化啊。所以然后你可以看到眷村里面可以说几乎啊各种人才都有，卧虎藏龙。真的，卧虎藏龙。是。所以整个创意就发挥在我们小巷弄里面。是。老东西新生命，旧元素新创意，充满后现代风的艺术巷弄，新旧融合，展现独特味道。岁月会消逝，但想象力无限，加点巧思，或许就能再创奇迹春天。雨豆大道落叶纷飞，莲池潭上白鹭轻舞，缓慢而优雅是左营的生活步调。老师，你从小在左营长大，你觉得这里最让你感动的地方是什么？最感动的就是它有很丰富的历史跟人情味啊，它有古城，有老聚落，还有我们的很秀丽的风景区莲池潭，啊，然后还有我们的建村，这个是跟其他城市所呈现出来完全是不一样的，它有它非常独特的这种味道，所以身为左营人，还有住在左营，是一种很幸福、很舒适的这个事情。嗯，幸福的时光。是。闲坐在草地发呆是悠闲的幸福，穿梭巷弄探险是有趣的幸福。有人用画笔彩绘眼中的幸福风光，而我则是选择用文字记录下旅程的感动。左营的幸福时光，岁月的光阴故事，将永远留在旅人的记忆里。
蓝天，碧海，大船进出繁忙。这里是高雄港的第一港区，左邻旗津又以寿山，从日据时代开始就是重要商港。临港街区还有个古名叫做蛤蟆星，这是高雄最早发展的地方。小大哥，我好喜欢蛤蟆星这个名称哦，感觉就有丰富的故事性哎，这怎么来的啊？蛤蟆星它是从台语的蛤蟆星翻译过来的，那蛤蟆星又是日本话的丁线的意思，在1904年发展到现在。我们看到右手边这边哈，是叫少船头，这边左手边就叫蛤蟆星，那这个是整个高雄港的第一号船区，所以蛤蟆星这个地方哈是早期也都是日本人在住，最早使用自来水。电灯，电力设备的都是蛤蟆星。早期的蛤蟆星，现在的古山区，新旧交融下别有一番味道。有些老建筑转型观光，有些成了重要的古迹。300多年历史的雄镇北门，高雄最早的打狗火车站，跟随前人的足迹，更能感受百年风华岁月。所以这边就是以前的月台咯。对，没错，这月台的所在地，那我们体会一下过去月台在这里候车的那种感觉。所以从名称上就可以知道蛤蟆星这里真的是高雄比较有历史的地方了。所以这个当地有很多比较老式的建筑街道，还有一些很古早味的小吃啊。真的？对，所以我今天来拜访小大哥是很有口福咯。对，这个的小吃是一定要的，带你去品尝品尝。小珍，我带你来这一家有40年历史的传统小吃老店哦。老店霸王啊，力哥。小大哥，这个肉圆啊，跟我印象不一样，北部比较多是炸的，可是这个好像是真的哎。对啊，因为你不看我们外面的天气，因为南部天气比较热，炸的吃起来会比较燥热。这个是用米磨成的浆，所以吃起来就比较柔软，比较好吃。对，力哥看起来也很大碗，很大碗啊！对，它跟我印象中那种圆圆的党阿力哥也不一样，我刚看还以为是龙霸粉。不是，长相像龙霸粉，事实上它是力哥。你看，因为我们高雄港这个地方工人特别多，上下货啦，你看这边就是一个码头的劳动力，劳动力，所以它可能就会做的比较大碗一点。分量扎实，口感清爽。加上香菇肉羹和四神汤，更是完美搭配，难怪能够屹立40年了。同样有资历的还有这摊鸡蛋酥。阿嬷你好，80岁了。80岁，你看阿嬷看起来还很健康哎。卖了快50年的鸡蛋酥，早期是桃海人的点心。阿嬷加入红豆和咖喱馅，变化出新口味，热热吃味道最好。你这样，我吃三个人了。喝完点心还有凉的哟。我带你来吃冰。吃冰，哎，吃冰后来。哇！我真的要吃冰，但是这个味道也太巨大了吧！这个是全世界最大的刨冰，而且。我本来想要把它转个方向，我转不动哎。你知道这个多重吗？多重？26公斤。26公斤，这到底是几人份啊？30人份。30人份。哎，你要吃就吃大一点。大碗工兵展现港都的气势和热情，呼朋引伴更能感受分享的快乐。日据时代设立在蛤蟆星的武德殿，是宣扬武道文化的中心。这个武德殿已经是将近快100年了，所以已经，你看那红砖已经都在光泽，都已经慢慢出现了。它的砖是叫做清水烧，它温度比一般的陶瓷，跟那一般的陶瓷一样。温度都要很高的。那这个武德殿是现在是台湾目前最老阶级最高的
也是保存的最完整的。宏伟的建筑融合中西风格，也代表武道文化和的精神。有些人来古迹挂上绘马许愿，有些人来古迹拍婚纱写真，或者也可以像我一样换上剑道服来场武道见习。哎呦，真的很好，哎，越来越大声了。以前很容易生气，哎，而且以前也不会那么关注，所以为什么见到有时候很激动，他有时候很安静，他就跟场结合，领悟力每一天每一天都在，都有那个领悟出来，所以这个见到很奇怪，就是有入门没办法毕业，有入门没有出门，为什么会喜欢他？让你永远找不到它的结束点。典雅的设计，红砖的质感，1879年落建的打狗英国领事馆官邸，是台湾的第一座洋楼，也是哈马星的重要古迹。半圆拱形的回廊充分展现出建筑美感。您可以看到一个回廊，还有一个圆拱，对，这是一个东亚殖民地带的一个建筑特色。我都觉得都运用现代的说法，就是低调的奢华，所以你感觉到有那种传统的一个对称美之外，它还有一点点的活泼性。哇，哎，这边可以看很远呢。对啊，而且也可以一览无遗。因为我们这边呢，其实坐落在打鼓山上，这还有一个制高点。对，那在另外一边可以看到我们的西子湾的一个湾景，然后这边的话呢，可以看到我们高雄港港景哦。对，而且还有地标八五大楼，也看得很清楚。对，没错。延续好时光，还可以来份悠闲的下午茶。紧邻的柴身上有许多家海岸咖啡厅，傍晚造访是最舒适的时刻。这个柴山是高雄最美丽的地方，我们这边完全靠近海，我就是喜欢这个地方才开。很多人觉得 Kieran 你会赚不回来这个钱，但是我觉得没有关系，我可以住在这边。美景是共通的语言，朋友没有国度的差别，不用漂洋过海就能坐拥美丽风光，这是一种骄傲，也是一种幸福。是最便利的方式了，每趟只要15块，短短5分钟就可以享受跨海的乐趣了。想要悠哉悠哉逛逛旗津大街，花俏又复古的观光三轮车绝对是首选。出发喽！以前哦，无客轮车，四三节三轮车哦，50几吨有啊。三轮车踏出旧时代的趣味，老市街保留历史性的见证，热闹的庙前路还有童年记忆里的古早味。在旗津呢，就是在街上就可以吃到这种古早味哦，好像回味到童年的感觉。简单的红豆薏仁加上糖水是最传统的味道，皮 Q 馅软的番薯碰还有浓浓的花生香，沾酱油吃的番茄切盘口味更是独特。在这边呢，最主要的酱料居然是这个酱油，哎，而且我还在里面吃到了一点点姜的味道哦，所以有一点点辣辣的，然后还有一点甜甜的。听说啊，在地人从小都是这样吃哦。除了小点心，来旗津一定要尝的还有海鲜。先点个路边的烤小卷来解解馋，接下来还有各式各样的海鲜快炒可以满足胃口。来旗津就是一定要吃海鲜料理，对，没错。可是快炒店不是到处都有吗？这有什么特别的？因为它这边的特色就是说，你可以自己去这边买票，但是它这边是一大盘100块。
统统100块。对，那你100块去买这个票，你可以去 DIY 自己去端菜。哦，想吃什么自己选就对了。对。鲜美的酒孔，高档的海参，分量大，味道好，难怪人潮总是满满满。中午时间想要找个空桌，还得慢慢排队嘞。来这边你会得到，会体会到什么叫满足。难怪吃海产就是要来吃。那你来过一次之后，你下次还会想要再。吃饱喝足，租辆脚踏车环岛去喽。出发喽！阿成哥，骑脚踏车是认识旗津很好的方法。最佳的方式，你可以从沿着港边，沿着海边去逛。而且这个是高雄的这个九大自行车道之一，对不对？对对，叫台风大道，很有特色的。这里就是风车公园，骑车吹风超惬意的。这是海岸公园的林荫大道，在树荫下骑车真的觉得很凉爽，对，非常的棒。这个是旗后山要山上的一个步道，最高顶点是在灯塔这里，观看整个高雄港非常非常的角度非常的漂亮，那大船的出入港都在眼前。繁忙的港湾就像一幅跃动的画，360度的环绕美景，每个角度都是顶级风光。灯塔指引船只往来，另一边还有座300多年的炮台古迹，扮演扼守高雄港湾的重要任务。夕阳时分，竹沙踏浪，阖家欢乐，好友相聚。这是旗津最美的珍贵时光。哎，这个沙软软的，看起来好舒服哦。对啊，而且整个海滩人潮满满满呢。Hello。哇，旗津的魅力真的很够哦。海洋水漾城市，川流港都以爱为名。除了青海，爱河也是高雄的重要特色。搭上爱之船，就可以享受一趟浪漫的爱河之旅。我今天要去游爱河了，拜拜。原名高雄川的爱河，全长约12公里，早期主要用来灌溉和运送物资。虽然曾历经一段工业污染时期，但整治后的爱河已经成功转型，成为重要的观光河道。差异性真的很多，以前大家都说它是黑农庄，真的，你走在我们的沿岸，真的都会想拿口罩起来。这真的很颠覆以前的印象哎，在早期大家会觉得爱河好像污染得很严重，没错。但是你实际来看，现在爱河真的不一样了，好漂亮哦！真的，你站在岸边，你就可以看到有鱼哦，甚至看到水母的脚，哇，这真的是一个充满生命力的河。没有错，真的就是一个大水族箱，很多乘客看到都会讲说，哇，这边根本就是跟威尼斯一样。每次在介绍的时候，我都会觉得充满了一个优越感，就是啊，我是在地的高雄人，我们有这么漂亮的地方。整治后的爱河成为高雄的骄傲，就像城市的血脉一样，带来丰沛的生命力。美丽的景色让开船已经5、6年的老船长每天上班还是充满活力。上班的时候就是要开心，
很好，我们的人说第一个印象嘛，对不对？就要有笑容。嗯。哦，笑容的话，人家起来做也蛮好。真的。哦，他很开心的做这样。有，看到船长始终笑容满面，我也觉得很开心。而且我相信看到这么漂亮的美景哦，一定能长保青春。夕阳西下，暮色低垂，入夜后的爱河摇身一变成为灿烂的星光舞台。夜晚是游爱河最舒服的时刻。晚上的爱河真的好漂亮哦，你看两岸都有这个灯光秀。哎，没有错，我们除了我们的桥以及我们两岸的景点会有一些漂亮的装饰灯之外呢，其实最美的一个景点就是这些美丽的灯光在我们河面上的倒影哦。真的感觉除了灯光秀，水面上又有倒影，是两种视觉的享受，对不对？没错。早期形容高雄著名风光的打狗八景，其中一景江村渔歌指的就是爱河，只不过两岸的渔火点点已经被灿烂的霓虹红灯光取代。哇，晚上在桥上还会有瀑布倾泻而下，加上灯光，真的好美哦。穿越桥梁，有时连桥底都有满天星光，远方的大楼，沿岸的设施，古老的窑厂烟囱，甚至废弃的高压电塔，加上的彩色灯光，都变成夜高雄最美丽的景色。半个多小时就来到爱河之旅的终点站喽！好漂亮哦，爱河之心。没错，我们爱河之心晚上经由这个灯光秀下来之后，真的非常的漂亮。对，尤其是你往稍微高一点的地方看着，你就会发现爱河之心的秘密喽。因为呢，它的桥是完成一个爱心的形状，刚好扣在一起变成爱心。对，这个名字很贴切。它除了可以提供这个行人在上面散步、看看夜景之外呢，还可以骑自行车哦，还有自行车道的设计。蜿蜒的爱河之心就像盘踞河面的巨龙，月光下闪耀着金色光芒，为夜游爱河的行程画下最浪漫的句点。天气晴朗稳定，地形平缓开阔，高雄得天独厚，特别适合单车运动。目前规划有九条自行车道，不同路线有不同风光。骑着昵称绿果冻的公共脚踏车，沿着西林港线，咱们要来感受海港风情。这条西林港线的单车道上面骑车的时候，你会发现有两个特点，第一个船有很有名的港的味道，对。第二个你会发现铁道就在你身边哦。啊，铁道。对，所以这一条以前是铁道改建的吗？对，它以前是一个铁道，对。难怪我们沿途都会看见很多像这种，这是铁道以前的东西，对不对？像一些平交道的一些装备啊。对。从铁路变身自行车道，岁月留下的痕迹也成了沿途最棒的装置艺术。奇怪，不是铁道吗？怎么旁边会摆了这么多的大型人偶在啊？哦，这里就是高雄市政府新推出来的博尔艺术特区。哎，上面有很多的彩绘耶。对啊，你有注意看的话，它中间这个是高雄著名的八五大楼，还有旁边的摩天轮。摩天轮。是的。哎，所以为什么人偶会摆在这边？这个地方它原本就是一个废弃的码头仓库。嗯。那近年来政府决定重新把它整理以后，再重新做一个开放的动作。对。哦。那把你看旧仓库再重新经过整理与利用以后，用这里来做很多相关的一些表演艺术跟装置艺术，那让每个市民都能参与到这个地方来。所以很值得来逛一逛喽。是的。哎，这个我认得，这个是货柜耶。是啊，高雄港曾经是世界排名前五大的货柜吞吐港，所以货柜对高雄港来说格外的重要。可是它彩绘之后完全变成另外一种新的风貌啊。是的，像这次它主题的风貌叫做玩汉字。汉字哦，就是把我们字在做变化。对对对，那把它艺术化的呈现出来，等于说货柜变成一个新的展览的空间。对对对，而且每隔一段不同的时间，大概一几个月，它会再重新变更过一次哦。哦，我知道，像这个货柜的主题就要用唱的。我心卡贝贝，过三关，我该我手一游。下面我不会唱了，他不会唱，不会唱，只会 A 句而已。
货柜最能代表高雄的港都印象，加点创意巧思，摇身一变成为另类的展演空间。户外有各类型的装置艺术，原本的港口仓库也改造成有趣的创意殿堂。中国的午夜。说完精彩的艺术飨宴，继续沿着海港奔驰，一边欣赏大船的壮阔，一边感受追风的快乐，用这样的方式亲近高雄，轻松又惬意。很快的，星光码头到喽。也就是高雄港星光码头超有名的空中回廊啊，对，真的站得比较高，看的风景也更远。对对对对，哎，这不就是我们著名的地标八五大楼？是啊是啊，它就是有名的八五大楼。它叫做八五大楼，并不是说它因为它高有85公尺哦，它是因为它有85层。哦，刚好就是名称的由来，对对对。可以媲美台北101的八五大楼，整体造型就像个高雄的高字，是南台湾的重要地标。夕阳时分，漫步在空中回廊，眺望宽阔的海景，是最棒的享受。诗人余光中有讲过一句话：“春天从高雄开始。”好美哦！对，就是因为高雄它就位在台湾的南部，所以近水楼台可以先得月。所以不论四季的美景啊，这样日升月落晨昏的感觉，在高雄都可以欣赏得到。夕阳无限美好，而春天从高雄开始，我看到了最棒的风景，也感受到了生活在高雄那种幸福的感觉。火树银花照亮整个夜空，水面闪耀，对应烟花灿烂，搭着游港船从海上欣赏秀丽烟火，是最难忘的美妙经验。哇！那边还有一点一点的烟火，然后砰！好漂亮！哇，真的好漂亮啊！对，而且你看它有那种点状的，也有条状的，对，不同的。散花的感觉。对，没错。生命力，一个崭新的城市充满蜕变的活力。新旧世代，水漾风情，蓝色港都无限魅力。来高雄感受满满的热情，你也可以带着幸福微笑，享受最棒的旅行。